心上帝全能的父，创造天地的主。我信我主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的子，因圣灵感孕，有童真女玛利亚所生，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，被钉于十字架，受死埋葬，将在阴间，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，升天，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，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。我信圣灵，我信生而共之教会，我信圣徒相通，我信罪的赦免，我信神